现在是我们的第二节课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学分解动作。上一次我们是从这儿拎住跑，往后跑，对吧？好，我们先来学第二段的脚开始。一个倒脚，哒哒，一二是跑，两拍跑，然后三四的时候走，三四，对了，五推上来，五后脚推上来，它是直推，右脚膝盖是不弯的，直推，直推上去，六不动，七才落。好，再来一次啊，一二三四，重心推回来。好，记住我们的面是要斜的，是朝着六点，不要朝后，斜面。对了，左脚直接推上去，推。好，失重回，哎，对的，你看推出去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左脚为轴转，对了。好，再来一次啊，一二跑，一二三四推上去，五六大七八。好，再来一次，一二是冲着，对了，冲着六点跑，走，三朝二点，四推上来，五六走，七八直的，腿是直的。好，收下手，一二的时候手放下来，然后这里是拂袖，这里的歌词是拂袖，哎，我们左手扶着右手，从下拉起来，往回，回是哪儿啊？这是出，这个是回。那我们从二点出，往六点回，接下来平拉出去，能听懂平拉出去吗？与肩同平同高，拉出去，手心朝上，最后送到手指尖，它也是一节一节的传导出去。嗯，再来一次，一二三拂袖，四回身走，五六慢慢送出去。好，先到这里，然后送出去的时候，你看我的身体只有一个转头面向八点，没有拧过来，看到没有，也没有旁提，就是正的，只是一个转头，跟着你的手走，跟着你的袖子走出去。好，加上脚来一下这几拍，一二三四，回身拉出去。好，波波别动，对啦，面一定在这里啊，所以你左脚的方向，你看你右手盖的时候，右手盖的时候往这儿还有手吗？没有手了，哎，一定要看到你的手，那你的面就在这儿。所有人一定要注意你的角度，你看到这儿还有手吗？没了，在这里，在这儿，在这儿，最长的，最长的，最长的，对了。好，来一次啊，一二转开，三四回身走，五六，然后往下啊，先学手盘腕，左手还是拎住，右手往回盘腕，再往回往斜上，继续盘腕。好，盘到头了，不能再走了，往上够，往上够，往上够，手指尖继续往上够。然后我们一直在强调的是什么？手指尖往上，肩必须要往下压住，对的。好，我们是从这儿拎住，往回盘腕，手上感觉一直有一个碗，你不能把它弄碎了掉下来，不能。好，继续，你看是平的，往斜上走，这是我们的八字圆，还是平的。最后盘腕做完了，继续往上够，往上够，往上够，到这儿。然后我们的脚不是一个转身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一个转身？好，加上我们的手，嗯，到这里，对吧？到这儿，左脚先落，右手盘回来，刚好把你的身体带回来。好，继续盘，
拎住，继续往上够。七八，这里是七八啊。好，这是几？五六，对吧？五六转七八，往上够，到这儿。好，我们从前面连一下，往回跑开始。一二三四，走。五六转七八，一，对，接下来我再说一二七八那个地方学会了吗？我再带一次好吗？这是失重，出去失重，快回。对了，失重的同时，落左脚的同时，右脚、右手、右边，整个都要快关。拎住，快关。看到这下，对了，关完了就往上走了，它不停的，不停的，明白了？好，连起来再做一次。因为这个场地有限，所以我们跑应该是可以大一点跑。如果你的场地小的话，你就可以小一点跑，根据你的教室情况而定。好，我们从这儿跑，你先过来一点。对，预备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走，五、六，走，七、八，到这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的右手往下拽，感觉像那个，就是我小的时候，那个蚊帐旁边总有一个灯，可以让你关灯或者开灯，是那种一拽就亮，一拽就黑的那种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用过啊，就像有扯一根绳子，哒拉下来，拉下来的那种感觉，从上去够那根绳子，然后把它拽下来，手肘用力拽下来。当然这个不是加油啊，它是哎手肘拽下来，然后附带着你的腰、胸、脖子、头一节一节的下来。这个并不是沉，这个是现代舞里面的一种哎传导，一节一节下来。好，拎住。好，手先下，带着身体下。对，我看一次，波波我看一次，拎住，再往上，再往上，在正上方垂直的，预备，走。好，不对，它是往远的，应该要怎么样？垂直，对，拎住啊，走，是这种感觉。你的身体再放松一点，松弛一点，预备，走，拽。好，就感觉有人把你这里拽下来，你看，拽下来，拽下来，拽下来，最后传导到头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拎到这儿，一，这是一，然后二的时候，双手经过你的胯，经过你的腰、胸、耳朵后面送上去。二，头也跟着慢慢往上。对，一是拽，七、八，一、二，到这儿。然后三的时候是往后抡，三，好，跟刚刚又一样的，手指尖带着传导，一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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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下，还是从你的哪儿啊？顶上开始，手先拽下来，你看其他地方不动，然后拽你的腰、胸、脖子、头，是手拽着往下来，你坐一下，走，往下走。别动，其他地方别动，起来，再起来。好，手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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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拎住，拎住，其他地方拎住，拎住，其他地方保持住。你看，其他地方保持住，保持住，保持住，手继续往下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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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拽。哎，对了，这次顺序是对了，一定不是啊，很多人是这样做的，一。二，你的身体是一块板，是僵硬的，那我的每一个细节、每一个关节、每一个肌肉都是可以动的，搭上去，然后什么，它这个身体看上去就活了，
不是一个死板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啊，有人舞蹈跳得好，有人舞蹈跳得不好，一定要会看，会看了哦，自己也知道了，知道这些点不一样，慢慢的我们自己也就进步了。好，我们再从第一个，这里是四拍动作啊，一，然后往上，二，三，往后荡，对了，然后下来穿手，四，明白啦？好，这是我们的手，学一下脚。一蹲，二的时候倒脚，二，对了，三是右脚上步，三，继续收回，四，对，再来一次，拎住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好的，合手一起来一次，拎住，上去 ，Go， 走，一。二、三、四，对，好，再来一次，往上够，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对了，好，我们学五六七八啊，五，出脚，五，好，六的时候右脚推重心推到左脚，六。对，再推回来，七，发现了一个一样的没有？就是这两次移重心啊，都是经过蹲，但第一个不起脚，第二个起脚，先出五，这是五，六推过去，它是从下往上推，七，对了，再来一次啊，五。六七，好，有些人是这样啊，五六七，这个不是二维蹲啊，它是什么，经过中间过去，经过中间回来，这个脚又要什么，推地，对，好，手有一点点难，我们要好好学这个地方，好，五搭的时候右手提起来，左手在这儿推开，现在认真的清晰的听好，我每说的一个字一定要按我这个顺序规规矩矩的来，哪怕一开始做不好，慢慢做，慢慢做，一遍一遍加快，好，左手推开，推到旁的时候右手打开，打开的同时继续拧腰，对，我再说一遍，先提手，左手先打开，打开到旁了，就是身体的左边了，好，右手摊开，然后继续拧腰，回来的时候先看我波波，右手往反方向穿，左手也是往反方向穿，它是一个平的，看，它是一个平的，它不能这样，不能往上或者是往下，或者一个手，就是它的方向必须是相对的，必须是平的朝向，好，先要穿手，手指尖是一个顶，只有手指尖走了，你其他地方才能走，手指尖带着你的身体拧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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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就像什么，你一个纸把它揉成一个球，然后你把那张纸的边边拉扯着，哎，慢慢把那张纸扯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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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这种感觉，你看这个是缩回来了，对不对，这张纸已经皱在一起了，我比如说想象你的手拽着我的手指尖，有两个人拽着你，哎，往远转，往远转，往远转，最后打开的是哪儿？最后打开的才是你的中间的部分，你肯定是两边先扯开，中间才慢慢扯开，哎，这个顺序一定要记住，最后变成手心朝上，对了，对的，好，我们从前面来啊，这个地方提，打开，拧伸，
好，这个左手是山膀，右手是摊掌，左手是山膀，右手是摊掌，对，好，到这儿了之后往回穿，对，你到我的这儿，往回穿，平穿，平穿，平穿，手指先，手指尖先带着走，然后穿过来，拉平。好，来，帮我把这里摆好。对，好，我扯着他的手指尖，你看，平的，对吧？身体不能动哦，身体不能动哦，手继续穿，继续走，手指尖带着走，你看手指尖带着走，身体拧拧拧拧拧，哎，对，这才拉开，非常好啊。这个是慢的，那我们这个动作呢是快的，看我做一下示范啊。五六七，可能两拍的动作，你再去想那一些细节可能是想不过来的，但是我们必须要按规矩来做。以后哎，手先带，身再走，哎，你这样的顺序走好了，以后慢慢的古典舞里面会就是会出现很多很多同样类似的动作，那个时候你碰到了也就好做了，先吃点苦头。好，到这儿我们加上脚，五，手慢慢起来，六是左手带啊，推出去，六，对了，左手是什么？山膀，不能过啊，就在这儿，然后穿手回来，走，推脚，七，对，再来一次，五，六，穿回来，七，好，在这儿，七，嗯，他还是有一点身体先打开了，看到没有，手还在这儿，你的身体已经转回来了，一定什么，手先穿，身体再走，好一点点，好一点点啊，这个慢慢练没关系。好，五六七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最难的来了，七八，搭的时候脚起来，搭，然后右脚为肘为那个重心，左脚往远跨，这个动作呢有点让我想到就是那个花样滑冰，哗，是那一下，想象一下那个画面，就是学舞蹈啊一定它要有想象，没有想象呢你整个是空的。嗯，平常你在生活中的点点滴滴其实都可以运用在你的舞蹈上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这个是七八，其实落脚的时候你看这个就起了，为的是踩这一下，拧住，打，踩，画，哎，对的，还是不错的啊。好，拧住，到这儿，打，踩，画，哎，很好。手不是到这儿了吗？手心朝上，左手变手背，好，不要故意的这样，它是自然的一个变。右手盘腕，之前我们学过盘腕的是走八字圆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不要往高走，我们现在抬头就在头顶，哎，就在头顶，小的像一朵花一样卷卷卷，被卷回来的感觉啊。好，打开到这儿，盘，拎，卷的同时抬头，对了，好，我们来一次，先看我做一次，打，拎，画，转身，它有后面的动作啊。好，我们慢慢来一次。嗯，到这儿，七八，盘拉，对了，大，低头，拎住，好，卷，一，画脚，画脚，画脚，对了，好的，再来一次啊，七八，哒，一，画到这儿，嗯，好的，我们连一下，从前面连一下，啊，是这儿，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
七八哒一。对了，好，想一想，我们再来一次啊。好，往上够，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哒一。好，先到这儿，我们来合一下这两句的音乐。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的一。好，先到这儿。好，我们从第三个八拍开始，先学脚。我们从画圆的这个地方，这是一、二，然后身体跟着左脚转身，走两步过去，然后从蹲的位置推起来，到这儿。好，这里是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对了，再来一遍啊，一、二，快走，三、四，也就是二八的时候，其实也就走了。三是左脚的上步，好，加上我的手，一、二，好，转身回去，左手慢慢往上，右手平推。掀开这个帘子往外看，对，感觉就像这个窗帘，感觉这个窗帘把它扒开的感觉。哎，你想出去看到你心仪的人，你想透过这个窗，哎，看到谁了？心里要有想象的啊。好，从这卷，左手往上，右手你看是平的，拉开，上右脚，上左脚的同时蹲。推开，探出去，身体往外探，对，好，接下来右脚推出去，推踩，它是一个送出就回来，就像小时候有小男孩特别调皮，打你一下然后就收回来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打你一下不想被你发现，哎，打一下就收回来，是这种感觉，踩完就回，对，踩完就回。但是它不是，看到没有，身体要什么推出去，它也是一节一节的传导，脚出去了还有身体呢，脚回来了还有身体呢，你看传导，对，很好。手呢，左手背手，右手送出去，手留在远方，脚回来了，然后慢慢收回，我的心上，我的心上，对，好，我们连起来来一次，到这儿，一、二、哒、三、四、走、五、六、七，到这儿，好，再来一次，走，一、二，快走，三。四，走，推，六，七，好，接下来卷珠帘里面最尴尬的动作要出现了，看，先学脚啊，七，这是七，然后一拍，旋拧向下，脚旋拧向下，先看我做一下这个动作，看出来。好像这个动作很轻盈很快，哎，也很舒畅，但是你们做的时候肯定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，先听我慢慢说。一个是重心是旋拧向下，它是一个往下拽的过程，对，拽的过程，然后脚呢，脚后跟往后落，脚趾尖往前，同时，对了，你的屁股，对了，一定要往回，然后右脚打开推上来，对，好，你的身体呢，你看先要留在你的左边，然后经过前你的屁股啊，
然后从你的手和这个之间看出来。对，试一下好不好？我们一起试一下。到这儿，对，走，前半圈对留住，然后转过来，后半圈看出来。嗯，波波做的不错啊，比我那些学生要强。来，准备，对，快速，预备，走，唰，然后起，看出来。对了，很好，收下这里的节奏，五、六，走了，七、八，看出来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三个八拍，我们从第三个八拍的头连一下。好，预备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走，七、八。好的，最后一个八拍，然后脚先打开，一、二不动，三的时候左脚往回吸，三，右脚要立起来，三、四、打五。对，再来一次。看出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打五。对的，每一步都要踩住。手到这儿，一，好，这个是手心朝下。对了，朝下一，这个尖尖也是要冲顶上。二的时候，手拉长。好，现在我们是把人锁住的，对不对？接下来解开，唰，解开，对的。预备，走，唰，解开，脚是同时收回。有没有发现脚和手它是一个对比？脚放开，手缩回；手放开，脚收回。然后接下来左手往前抹，右手抽手往旁边拉开，同时上步。最后是踏步。这个要注意的是，右手手指尖到左手手指尖是一条线，很容易就变成这样了，而且看不到你的左手。哎，把你的后背打开，把头发捋一下，把你的后背打开。整个是一条线。好，看一下波波，你的左手是很难转到正的六点，那这样就希望要借你的身体。看啊，不管是他还是我，你看我只要身体冲这边，我的那个手是出不来的，必须要什么，借你的身体。对了，非常好，但是有一点点过了，在这里。哎，对的，再拧腰。对了，很好，拎住，左肩再压，非常好，在这个位置拎住。好的，好，从这里来一次。预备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八、五、六，不动，七、八，脚趾尖扒地，脚趾尖大，左脚蹲。对了，一定要有脚趾尖的感觉，好多人都是七八。现在整个场上只看到你一个人，只有你的脚趾尖动，所以呢，你的脚趾尖是不是应该做得很漂亮？你觉得这样对得起这一句话吗？对得起霍尊吗？哎，一定要细腻的，脚趾尖要有感觉的，明白吗？拎住，沉，预备，走，七八，到这儿。好，最后一个八拍，第四个八拍，我们再来顺一下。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我们来合一下音乐。
结束。